现代人哦，年头长是真事上的代志，也毋过有医师就提醒讲，秋天甲寒人哦，皮肤较够发炎，所以年头长就要注意过敏反应。头、阿妈骨、面，若是有发炎着伤哦，也是讲有药剂病、血液疾病的人，上好就毋通年头毛。卫生福利部嘛提醒讲，目前咱国内哦是无核准任何会当洗头毛兼年头毛的产品。准备迎接新的一年，有寡人会用年头毛来改头换面。啊，毋过无论是流行的公敌测水，也是冷布感觉，若是年头毛，就一定要注意着安全，尤其是快速泥、泡泡泥这的产品流行。选年头毛这都爱细致，才袂开钱阁上新。染发使用不当，可能会导致头皮出现红斑、瘙痒、水泡。皮肤溃烂或甚至过敏性皮肤炎。染发是属于特定用途化妆品。此外，就是提醒消费者，就是说目前卫福部并没有核准，就是同时可以洗发跟那个染发的一个产品。相片当中，一个老先生年头毛了后过敏，头壳皮出现红疹，啊，毋过医师伫临床顶悬也看过，年头毛不止可能互头壳皮、面部有过敏的反应，也捌有病人引起全身红疹来看医生。秋冬是肌肉性皮肤炎较会发生的时期，医生就建议伫年头毛进前，要先经过48点钟的皮肤测试。我们染发剂要引发过敏的反应，它不是立即性的。它并不是说我现在测试之后可能1小时就出现反应，通常我们皮肤要出现这种过敏的状态，需要48小时到72小时。医师表示，若是用年头毛剂捌引起过敏无舒适的民众，或者是头颔骨面有发炎、受伤加油脂，或者是血液疾病患者，拢无建议年头毛。一般民众也毋通经来源无清楚的染发剂，避免含有重金属。每一摆年头毛一定要隔3个月以上，年头毛1礼拜前后也不适合电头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